我要做 DNA 鉴定。 没听明白吗？我要求做我和黄小磊的亲子鉴定。我明确告诉你，我和林想不同意，只有当事人双方都同意，才可以做这个亲子鉴定。既然知道，那你就该干什么干什么去，别像一个无赖一样天天的骚扰我。 你看着我干什么呀？没听懂我说的话？别像一个竹竿一样杵在这儿看着我。滚！黄先生，我希望你嘴巴干净一点，你对我说话客气一些。你在骚扰我，我对你不客气怎么了？这是我的地盘，我让你滚怎么了？滚！ Shit！ 你再跟我说一遍试试。把手放下。我告诉你，我最讨厌别人用手指着我的脸。我也告诉你，如果你不滚，用手指着你是最轻的，信吗？好，我走。 不跟你一般见识，但这件事情我会查到底。谢谢你，谢谢你这么多年一直帮我抚养我的女儿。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，别过来！师傅，他别过来！ 这就是我的女儿，这就是事实。师傅，您没事吧？